早上好，昨天晚上我们跟仙人做邻居了，就在这儿搭的帐篷。马尼，今天晚上你要守护我啊！断头路这边很安静，不会有人过来打扰吧？但是有一点不太好，不太好的是什么？是我们刚才来的路上，离这边不远就有好几座坟墓。刚才来的时候没有录视频，现在也不敢带大家去看。明天吧，明天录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但是7点半了耶，我不想再折腾了。再说了，我们不做什么亏心事是吧？半夜也不用怕他们过来敲门了。再说还有谁呢？还有马尼呢，马尼，今晚上你守护我，今晚上你就靠你了。我们不折腾了，今天就在这里搭帐篷吧。今天晚上我们随便捡点黄粑吃，就不生火了。毕竟边上还有仙人，不能太放肆了啊！仙人先吃。好吃。马尼，完了。光顾着自己吃，都没给马尼做饭。